好，我们要来做计时器。我们常常会用到计时器。开始的时候，小朋友或者学生都会发现说：“哎，我们这里有计时器可以用啊，也有归零可以用。”那我们只要把计时器归零，它就会帮我们算时间。可是你后面会发现问题：当我时间到了，我怎么知道？或者是当我们动作结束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办法把当下的时间抓出来？抓下来告诉我它的时间。再来一个，我计时器我不希望是顺着转，我要是倒着转，倒数计时怎么办？有好多好多因素是计时器在设计当初它并没有帮大家准备这么周详，后续是要你自己去完成的。那怎么做呢？计数器的做法绝对不是只有一种，好，绝对不是只有一种。以下的做法仅供参考，我希望你可以设计更不一样的做法。那我们还是用到我们最前面最简单的，重复做一些事情。等待多久？一秒钟。我把时间每隔一秒钟就给它加一，这个时候时间就会是多一秒。外观我们可以说什么事情，等一秒钟之后说它的秒数。可是我们怎么知道开始的时候是零呢？好，那你也可以使用刚才讲的，我把计数器的值拿出来用。好，我们试试看，在运算里面、侦测里面，好，我们一样把计数器打勾，说计时器的值，计时器归零，这样会不会每次刚好一秒钟呢？来试试看。一，你会发现有小数点呢，越来越多点呢，这很奇怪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不应该这样做。好，我们换一个方式来做，这是有问题的。所以有时候我在设计计时器的时候，我用这个计时器可以拿了它的值来用，但是我不会拿来当计时器用。因为这样做出来让使用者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会是这样？好，那我们怎么做？我们会产生一个所谓的资料，用一个变数，变数名称我就把它叫做时间好了。好，当然国中以上你可以用变数 x、yz 这种东西来做。这个变数谁都可以用，所以适用所有的角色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们把变数时间设为零，等待一秒钟，就把变数的值增加，加一，把原本是零嘛，等待一秒钟之后，我们再把改变它的值。好，我们把等待一秒钟的时候把这个值加上去，然后让它说出来，说谁？说时间。那这个计时器不需要了，我们在侦测里面把计时器打勾去掉。然后我们来看它的时间会不会对，按下起始开始，一秒钟，二，好，四，我们等待一秒，然后有做，这样子至少人家看到的时间是对的。那有人很可能说，那我如果要小数点呢？好，这个好题目，给你思考。可以从哪里着手？我想你应该有答案。那换一个方式来讲，倒数计时怎么办？
倒数计时的时候，开始的时间就不应该是多少吧，对不对？那时间改变的值也不是这个吧？这老师给你的小提示，那你也可以提供不一样的解答方式来做时间的计时器。那这一个时间的变数，好，我们这个时候会用到一个变数，可以让我们往后很多地方都拿来使用。刚才讲的过关、计分，还有很多很多变数是很好用的一个东西。